有网友晒出傅辛博和颖儿的封面大片，照片中的两人在阳光微醺中依偎，平淡中饱含爱意流转，一切都刚刚好。去年12月12日颖儿发文承认怀孕，距今已经三个多月了，照片中的她四肢纤细，穿着宽松，但是孕肚非常明显。傅辛博甜搂颖儿，颖儿甜视傅辛博，两人大秀恩爱。怀孕数月的颖儿衣着宽松，孕肚明显，不过四肢依然纤细。傅辛博和颖儿在去年8月份公开承认恋情，两人还被拍到现身民政局领证结婚。同年12月12日颖儿承认怀孕，郎才女貌，两人同框真的超级甜蜜啊。怀孕数月的颖儿身材依旧纤细，长发披肩的她女神范十足，帅气的傅辛博上扬的嘴角给人一种坏坏的感觉。